那睡着，我大部分的客人基本上按完头就是睡觉了。头比较没有那么激烈。而且因为一般我的客人上半身都还蛮激烈的，所以那个时候可能挣扎完也累了。老师，你们这边的客群都是年轻人吗？都有，我们各个年龄层都有。可是长辈会比较少吧？长辈也不会，因为那个有些是会自己来，有些是那种他的孩子会带来。对对对。按眼睛应该会酸吧？有些地方会很酸，特别酸到洗过吗？我觉得有，他之前有按过，就眼睛的地方，他应该是没有睡觉的。可因为他刚刚睡着了，所以我不知道他会不会醒。所以你也没遇过这样的情况。对。他会醒，因为他是有反应的。真的，他刚刚有动了，是不是？他应该醒了吧？现在在按眼睛咯。对啊，很酸。有酸啊？超级酸的眼睛。你好像眼睛都超级酸。酸爆了。你老是所以如果疫情和缓之后，你们正常是下面也会有？基本上就是看顾客需求。那目前就是上半部。对对对，他很厉害，这边他还可以睡，因为这边其实是很酸。他很厉害。对啊，很难补的。对，而且他想睡，他就真的睡。酸吗？酸啊。你现在是睡着还是醒着？刚刚又睡。半睡半醒。对，这里是精油。没有，这是乳液。哦。对，因为有些人如果是上那个精油的话，没有皮肤会比较敏感一点，所以就是用这种就无香的，对。OK。然后因为待会也比较好擦掉。我是刮点部的吗？对，然后我只把它刮到眼睛那边。我现在这个应该也是过一会就会退红。对，因为我基本上刮脸的话，就是我不会帮你刮出痧。OK。我这个就是刮了当下会红红的，有没有？然后我之后就会了就好。Hello， 你还在线上吗？有啊。你眼睛帮我动动看，有没有比较松一点？有，酸很多。可以哈。可以。那我这边帮你擦掉。好。不会太大力吧？不会。老师，那这个不擦掉应该也没关系吧？对，可是因为就是我会习惯性就是稍微把它，至少看起来也比较油亮。好 ，OK。这应该又会酸的。我现在有酸吗？有。那睡着。